澎湖文康街又称早餐街，港口土托鱼羹，中继烧饼，阿明挂包，香亭土托鱼羹，盛发小吃。今天我们一起体验早餐无选，看看表现会是如何吧。大家好，我是透刀。我们现在来到澎湖市区这里了，然后这么身旁的这边是文康商圈。在我们来这边之前，有个在地人跟我们说，这边充满了各式咸食的早餐，而且说他这里的早餐都是无雷的。那我们都来澎湖了，一定要来吃吃看的吧，好不好？那等一下我们就看一家吃一家吧 ，Go。OK 啊，各位，那我们现在来到文康商圈牌楼这里啊，然后我们吃的这家店是那路口第一家的土托鱼羹店呢、啊。那我们早餐就用我最喜欢的饭类来开头吧。开动。卤的咸香咸香的卤肉，配上酸酸甜甜的酸菜，这两者与白饭混在一起，一起下肚的感觉，我蛮喜欢的。这个肥油简直堪称一绝啊！土托鱼羹。炸过土托鱼块，配上微甜微甜的羹汤，这是在南部非常经典的味道啊！在这种大热天，我们在阴凉处吹着澎湖海风，那喝着一口羹汤，真的是舒舒服服的。我们吃完了啦，各位，那我们继续前往下一家吧。OK 啊，各位，那我刚买的中继烧饼呢？因为他们今天生意太好了，他们只剩干贝冲蛋的可以选呢、啊。我们就吃吃看吧。我是第一次早餐可以吃到烧饼夹葱蛋之外啊，里面还有 XO 酱哎！我刚咬下去，那个满满 XO 酱的香味，还有干贝的口感，这个嘴巴也扩散了。这烧饼65元，我觉得还蛮 OK 的呢。那我们继续前往下一家。接下来我们来到阿明挂包啦，一个挂包加一碗羹汤，65块而已。哇，这个早餐这样子吃，我觉得还蛮不错的呢。
再配一下粉糖。这个羹汤味道跟我们南部吃板的羹汤味道很像哎。煮到透烂的大白菜，配上微甜微甜的羹汤，哇，就是要这个味道哦。我觉得早餐吃到这个汤，整个早上都会很有活力耶。接下来我们加点黑醋，让它锦上添花吧。吃完了，那我们再前往下一家吧。哎，这也多谢了，多谢多谢，谢谢。那我们来到的是香亭土托鱼羹。说真的，我对土托鱼这个鱼啊，非常的情有独钟啊，尤其我们在台湾的南部啊，可以到处都看得到。虽然说它的羹汤也是勾芡的十分浓稠啊，但是它有一股很香的柴鱼味，这比起我们刚刚在路口吃到的那一家，这个风格整个是完全不一样的感觉。土托鱼块，各位啊，如果你今天来这边只想喝汤的话，他就算只点汤一碗也要80块，没有面没有米粉哦。可是我觉得它有这个价值，因为它这个土托鱼块竟然是他们自己果粉炸出来的，这就是鲜鱼块的口感了。是让羹汤好吃的秘诀。那等一下，我们再看看要吃些什么东西吧。感觉肚子还可以呢。OK 啊，各位，那我们现在来到文化路这边呢，是因为我们刚刚在隔壁那条街，我们能吃的店家都已经吃的差不多了，剩下来都是只能外带的店啊，所以我们就来到隔壁街，继续吃我们的第五家米粉配豆菜。一口咬下肥乳肉所散发出的猪油香，配上它炒出来的米粉味，我觉得这个味道很香哎。
们来可以看他桌上的豆瓣酱啊。那一样，我们来到第五家，我们还是跟他点了一碗羹汤呢。他这家店的羹汤比起刚刚不同的是，他这里面有猪肉块、肉羹，还有许多的蔬菜。我是觉得说，早餐花40元点一碗汤，然后配一个米粉这样子，应该可以饱一整个早上，都很有活力啊。肉羹，我买过。一个早上连吃五家店，我真的是觉得肚子还蛮满足的呢。那等一下我们去结账之后，我们再去做结尾吧。OK 啊，各位，我们终于回来了。现在套中岛哎，澎湖的中午有够炎热的，我们赶快回来民宿这边避难啊，好不好？只不过我们今天吃完这五家，我是觉得说澎湖的早餐文化非常的丰富哎。平常我们想要在早餐时段吃到这种咸食或是小吃类的东西，可能所属不易，或是要特别去找。可是，在澎湖这边竟然有一整条街都在卖这些东西呀、啊！我觉得这真的是很有特色的地方哎，好不好？那各位看到这边，如果你喜欢我们这种小吃早餐系列的话，或者在底下留言告诉我，我看到就去回复了。还有，如果你喜欢影片的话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，也欢迎加入频道会员或送超级感谢功能支持我们哦。那我们就下个影片见啦，拜拜。